我是李佳琦，今天在直播间。郑重地跟大家说一句，对不起。因为前两天，我在直播间里回应了一位女生。对产品的评论，我说的话非常不合适。让大家失望了，我不应该也没有资格站在个人的角度，随意的去评论任何一位网友。我认识到这种不恰当的表达，是对他人的不尊重。任何人都有在直播间提出产品以及建议以及想法的权利，而我作为主播，也一定要尊重大家的表达的权利。